美好的一天悄然步入尾声，荒野建造的精彩时刻如期而至。它宛如一杯温润的茶，悄无声息地滋养你的心田。在这宁静的氛围中，你不妨带着这份平和，安然进入甜美的梦乡。此刻，我猜你的手机电量大概在60%左右。杰，你说我猜的对与不对？话不多说，让我们踏上建造之旅，领略荒野中的别样风情。今天阳光璀璨夺目，宛如金色的纱幔洒遍大地。男人手持小锄头，正全神贯注地挖掘着泥土。他的目标清晰明确，便是要在此处挖出一个足以供他安身立命的居住空间。这里的泥巴松软非常，使得他的挖掘工作能够轻松进行，仿佛在泥土中舞动的精灵。而且四周地势高耸，恰似天然的观景台，可随时饱览周围那郁郁葱葱、宛如绿色海洋般的绿林美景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在男人的不懈劳作下，庇护所的轮廓如梦幻般渐渐明晰，仿佛一座神秘的地下小屋正缓缓自地平面下浮现，带着独特的韵味，迎来它别具一格的诞生时刻。完工后，他满怀期待地躺进坑中体验，然而这场景却莫名地给人一种躺在坟中的奇异感觉。在这如诗如画般美丽的环境中，这种奇特的感受显得格外突兀。在休息片刻之后，男人搬来一根粗大的枯树干，小心翼翼地将其放置在洞坑的侧边。这不仅有助于阻挡泥沙的滑落，还能让内部空间显得更加宽敞和舒适。继而利用一些结实而坚韧的树枝，将它们一根根敲入土壤之中，以此固定枯树干，防止其滚动。每一根树枝皆似一根重要的支撑，为庇护所搭建起稳固的骨架，令这小小的空间变得更加稳固与安全。于庇护所另一侧，他精心挖出一个火灶，此火灶将成为他生活中不可或缺之部分，能与他温暖与食物，为其生活提供坚实保障。再以几块形状各异之石头于内部简单堆砌，源于此地泥巴甚为松软，以石块这般简单堆砌，可让这小火灶不至于轻易塌陷。最后，他以泥土将火灶周围复原抹平，火灶口则用一块石头严实堵住，以防泥巴埋住灶口。如此处理，乃因他需先完成屋顶的搭建工作。随后，他制作了一个上翻门框架，并借助绳索将其牢牢地固定在下方的树干上。绳索在此处充当了门脚的角色，使得门可以完美的相连，开门时也变得更加便捷顺滑，仿佛为这个庇护所增添了一份灵动与精巧。四处找来一些树枝，仔细测量好所需的长度。小心翼翼地将它锯断，然后平铺在屋顶上，如同编织一张坚固的保护网，为屋顶提供坚实的保障。紧接着，他在屋顶铺上干燥的树叶，这些树叶在周围随处可见，就像是大自然慷慨赠予的礼物。他随心所欲地使用着这些树叶，将它们一层一层地铺好，
虽然这样的屋顶在防雨功能上或许略有不足，但对他而言已然完全足够。这就像一个简朴却温馨的家，虽不华丽，却能满足他最基本的需求。小屋顺利完成，此刻男人正将泥巴和成稀泥，他的眼神专注而坚定，目的是将灶口进行修饰，让上面的泥巴不会滑落在灶中将火压灭。这不仅仅是为了方便他制作食物，更是为了在这个临时的庇护所中营造一个温暖而安全的氛围。他迅速点燃火焰，让火可以尽快地将上面的稀泥烤干，以便稍后制作食物时不会出现压塌的情况。让火慢慢地炙烤着灶口，此刻他拿出新鲜的食材，先将鲜嫩的肉食放入锅中，切上一些土豆、辣椒和西红柿，各种食材在锅中相互辉映，等待着被烹制成美味。这些食材营养均衡，宛如一场味蕾的盛宴，为这个简陋的小屋增添了丰富的生活色彩。他盖上锅盖，将锅端到火上进行炖煮，再加入一些清澈的山泉水，泉水仿佛为食物注入了灵魂，使其更加鲜美。趁着烹饪食物的间隙，男人开始制作上翻门的整个结构。他利用多段木棍进行拼接，再用绳索牢固地缠绕固定，每一处都充满了智慧，仿佛打造了一件独一无二的杰作。漫长的等待后，男人满怀期待地将锅端下，缓缓揭开了锅盖，刹那间浓郁的香气四溢开来，充斥了整个森林。他用小刀与树杈插起一大块肉放在锅盖上，肉散发着诱人的香气，仿佛在诉说着它的美味。他调整好坐姿，端起锅盖便开始享用。细腻的口感在舌尖散开，这不仅仅是美食的味道，更是对生活的一种深刻感悟和尽情享受。这份宁静与满足交织的美好时光，让他沉醉其中。这一刻，他真切地体会到了生活的甘甜，仿佛所有的努力都在这一刻得到了回报。